请观众朋友们，今天最重要的事情要去投票了。不过今天投票日啊，其实太阳公公非常的赏脸，可以看到全台各地其实都可以看到太阳露脸的好天气。不过特别提醒北部地区的朋友注意一下，因为今天北部的高温会来到31度，感觉上是比昨天还要再更炎热一点，而且有一点局部山区会有一点短暂的零星降雨，不过没有关系，都不会影响今天的投票。而中南部地区呢，高温也会来到29度，一样感觉上偏热了。但是东部地区的朋友注意一下，虽然高温也是在29度，可是今天在东部山区的部分一样会有一点零星的短暂降雨哦，但是跟北部地区一样都不会影响今天的投票状况。倒是外岛地区的朋友要留意了，因为今天马祖虽然高温是22度，但是一整天其实感觉上来都还是会这样湿湿凉凉的，而且金门跟澎湖地区高温26度左右，感觉也是比较晴朗一点。那接着带你来看看未来一周的天气走势了。其实要特别提醒一下，记得把握一下这个周六日的好天气，因为啊，接下来下周一开始呢，整个冷气团又要南下了，所以到时候感觉又会比较偏凉，因为周一、周二、周三都会是比较湿湿冷冷的，尤其是北部跟东北部地区，注意喽，低温要掉到13度，所以跟今天相比起来呢，其实这个温度落差有将近15度左右，哎，感觉上真的是马上就要变冷了，特别提醒您哦。而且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周四跟周五，尤其到周四跟周五的时候啊，因为北部地区还是偏这个湿湿凉凉的感觉，北部还是维持有雨的天气形态，不过南部地区呢开始转为晴朗了，所以下周一呢整个上班日来讲，周一到周五都还是有雨的湿湿冷冷凉凉的感觉。接着要提醒您哦，要把握一下这两天周休六日的好天气，所以我们今天最后的小叮咛带给您啊，要注意了，要特别就是要多喝水，多补充水分，尤其是白天中午的高温，北部会来到31度。如果说您想要出门投票的话，最好是把握上午的时间，或者是中午过后再出门，会感觉比较舒适一点。而且早晚温差偏大，早晚的温差大概有将近快要10度左右，整个落差是比较明显的。提醒您还是要注意一下天气的变化。以上是我们今天整理的投票日资讯。